欢迎收看创一招，家里的孩子反复咳嗽老不好，做父母的特别的担心。今天创一招教大家一个土方法，只需几天时间，感冒咳嗽的症状就会渐渐的消失。下面给创一招一起来看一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将橙子放在碗里，然后我们在碗里添加适量的清水。接下来我们再到碗里添加一勺的食用盐。我们用盐水将橙子的表面给它清洗干净。将橙子的表面清洗干净之后，我们再用水果刀在橙子的顶部给它切一刀。切开之后，我们再在橙子上面撒上少许的食用盐。撒上食盐之后，我们再用叉子或者是牙签在上面给它戳一些小洞。在橙子上面扎上小洞之后，再放到一个小碗里面，然后将这个橙子放到火上去蒸，大概蒸15分钟左右。蒸好之后，将里面的果肉跟汤汁喝下去。每天这个方法喝一次，坚持喝2到3天时间，感冒咳嗽的症状就会渐渐的消失了。好了，今天生活小妙招就分享到这里。喜欢看创意烧的视频，别忘记在视频下方点个关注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